上次挑战的舌彩有粉丝说太简单了，那今天咱们就来个难一点的，这个怎么样？你可拉倒吧，这球我都打不没，你能打得没吗？那我要是打没了怎么办？打没了你说咋地就咋地。说好了、啊、说好了，但是你要打不没，晚上你得请我喝酒。开整，加油。我就说你打不没吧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走吧，喝酒去。其实我就想请你喝酒，这个跟球技无关。啊，无意。来，走走走走走。志姐，晚上喝点啥呀？今晚喝真酒。哎呀，志姐，有品位呀。先别高兴的太早，咱俩今天谁喝的少谁买单。啊？服务员换大杯。